vector。 所以呢 vector space， 什么叫做 vector space， 又什么又叫做 vector？ vector 是什么大家都很清楚嘛， vector 就是有一个量跟一个方向，所以基本上呢你这边呢大概就是这样，这个叫做 vector。 那 vector 你不会只是这样定义啊，对不对？因为紧接着你会告诉人家这个 vector 有什么特性，你如何操作它，那这操作的本身就是一个数学的过程。比如说好了，我们这 vector 假设是在卡式坐标系统，那你就知道 A 呀、啊、可以写成怎么样，后面这个是一个独立的坐标系统，所以呢你只要把 A 呢投影在每一个独立的坐标系统上面，那 AI 就是它的量。所以呢你把每一个投影的量呢在各个坐标系统上面把它加起来，就变成这个向量了。哦，这个太简单了， everybody 都知道。但是呢我们不只是这样子表示，我们可以有其他的表示方式，把这个 vector 越来越抽象的形式把它呈现出来。因为我们要的只是它的一个过程。好，比如说它有什么过程很重要的，A 加上 B 可能会等于 C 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 C 是等于什么？ C 当然就等于每一个 A 的在每一个坐标上面的分量，两个相加，再乘上单位坐标，这样就好了。这个就是它规定的一个操作方式。那你有了这些之后，我们能不能给它一个比较抽象的东西？ OK，有个叫 object， OK， 我们也知道它是 vector， 但是这个时候我们暂时呢先给它一个比较虚拟的一个东西就对了， OK。 那这个东西呢我们就给它一个符号啊，叫做怎么样，这样子。假设学过量物人都知道这个是 kit， 对不对？我们就写有个 v， 然后呢左边一个直杠，右边一个箭头， alright。 那么你有 V， 你可能也有什么，有很多嘛，有 W 啊等等的，这些都有啊。那么假设你把它想象成它也是个向量，那我是否也可以把它投影在各个独立坐标系统上面，然后变成一个 sum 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可不可以写成这样子？